大家好，我是胡子哥刘工。今天粉丝拿了一个这个东西，挺重的。这个就是4G 太阳能监控，这一块就是它的一个电池以及它的控制器储存电能。太阳能板吸收的太阳能，通过转换储存到电池，电池的话就对监控进行一个供电，这就是储备电能的一个过程。就算没有电了，这里的电池还是可以提供电能给摄像头，提供电的时间长和短取决于这里的电池的容量的大小。它这里也标有电池容量的大小，一般有60安的、80安的，还有120安的。120安的话，它可以存一个10天8天；60安的话，存储1个星期；还有40安的话，就存储几天吧，就看你的监控的功率的大小。枪击的功率和球击的功率是不一样的，这个购买的时候要跟商家进行一个咨询。好了，既然他找到我们的话是全力以赴，尽量的帮他解决这个问题。他说要买整个这套东西的话，可能要花个几百块钱的，但是后面通过我们帮他进行维修，只花不到100多一点吧，人工费和材料费，省了好几百米。他说值得，毕竟现在的钱不好赚。还有就是客户说，在购买这个东西使用了一段时间了以后，这个设备坏了，他想找原来的商家去做维修，或者是采购配件，但是原来的商家找不到了，然后他就找别的商家，一看这个东西就没多少钱，也是没有什么利润嘛。再一个也是比较麻烦，也没有提供给他控制板及相应的配件，所以服务就中断了。别的商家也不可能因为你这个东西坏了，不是帮他们买的，然后呢就拆开了去卖给你。这个控制板其实这个粉丝也找了好多做太阳能监控的，好多商家都说不通用，或者也不懂得怎么对接吧，所以好多商家都拒绝了跟他去做服务，最后他才找到了我们，也是一种试试看的一种心态吧。最后我们还是帮他解决了问题，节约了他所想要的成本吧。下面我们就进行维修的一个展示。客户购买摄像头的商家已经找不到了。这是我们帮客户安装太阳能监控的工程案例。对于这些设备，我们了如指掌，维修起来就没有什么难度了。现在我们就进行拆解分析和维修。拆开后，我们发现电池是好的，还发现了2个问题，一个是控制板有短路的痕迹，第二是开关有维修过的迹象。看来客户懂的东西也不少呀。好了，二话不说，马上进去控制板的焊接更换工作，再找一个开关焊接好，最后进行测试。这样我们的一个小小维修单就完成了，帮客户节省了好几百米。哇哦，不错呀！